熊猫的魂技怎么搭配伤害高？目前熊猫跑图被吃稳代替，现在的作用也就放蚩尤起你了，所以魂技搭配很重要。我带的是风卷残云和心之触，一个是海星的，一个是披羽神翼龙的。风卷残云还是陆地宠物比较好，心之触是这次更新后新加的，活化只要15个紫色材料，拿千年试试伤害，一共5段伤害，打了88万。释放时间特别的短，跟熊猫自带的技能一样。再来对比一下刺背系的万劫，听说被砍废了，当时在体验服的时候可是很猛的，还没有海星的伤害高，而且释放动作比较慢，所以心之触目前还是很强势的，而且暴击的话单段伤害就是30万，这就是目前熊猫的魂技搭配。